大家好，这里是飘飘小厨娘，我是飘飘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荷包蛋的做法，一锅做四个，简单又方便。先在小碗中加入一点食盐，然后加入适量清水，把食盐搅拌融化。准备四个小碗，再把淡盐水一个碗里分一勺进去。洗干净的鸡蛋直接打进小碗里边，像这样打好以后，拿的时候要轻轻拿，不要用力的摇晃。锅里边加上一点清水，然后把鸡蛋慢慢的全都摆进去，尽量往中间的地方摆一下，用盖子盖起来，冷水开始蒸，中小火蒸十分钟左右，咱们的荷包蛋就做好啦。这会儿荷包蛋已经凝固了，表面有一层水，把这层水倒出来，这层水是干净的，喝起来是一种淡淡的咸味。再找一个工具，在边缘的地方划一圈，一个完美的荷包蛋就可以铲出来啦。用这种方法做荷包蛋，简单快速，而且一锅做四个，非常的方便。用这种方法做出来的荷包蛋，表面光滑，而且边缘处特别的整齐，比拿着勺子在锅里煮方便多了。而且就算你是新手，也能一次做成功。如果你喜欢这种做法的话，就分享给更多的朋友吧。这里是飘飘小厨娘，我是飘飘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